是人体五脏六腑的缩影，用手部反射区治病不花钱，无副作用，效果呢还好。都说养生呢是个复杂的事情，其实呢一双手呢就可以搞定。那今天呢教大家一个指甲按摩疗法，来提升呢身体免疫力，增进呢整体的健康。那通常人类呢身体的各个尖端处啊，血液循环呢都很不好。例如呢我们的手指甲，平时呢我们可以呢揉搓手指甲，用拇指与食指抓住另一只手指头上长出的指甲的地方两侧，然后呢开始揉捏，一处呢揉捏10秒。那大拇指呢对应的是呼吸器官，可以呢改善咳嗽、风湿痛等。食指呢对应的是消化器官，可以呢改善肠炎、胃炎等。那中指呢是对应耳朵，能有效的改善耳鸣的症状。无名指呢刺激的是交感神经，能提高免疫力，改善呢失眠。那小指呢对应着循环器官，心脏和肾脏等，对高血压、糖尿病、眼睛等有很好的效果。那每个人呢状况不同，只要揉捏到自己觉得有受到刺激的感觉就行了。那力道不够时呢很难收到效果，最好呢用点力揉捏，觉得有点疼痛呢就表示有效。一天呢最好是揉捏1到2次会更好。通常呢只要1个月左右就能明显的改善不适症状，效果好的人呢甚至只要几天呢就会见效。就算目前没有任何疾病呢，也很适合用来预防疾病与提高身体的免疫力。